老公啊，咱俩结婚，你准备给我妈拿多少钱彩礼？啥钱啊？啥啥钱？彩礼，结婚不都得有吗？妈呢？钱？你是不是傻？咋的了？咱俩结婚啊？咱俩是两口子，对，我的钱就是你的钱，对吧？给你妈钱，咱俩不就没钱了吗？对不？明白没？明白了，我现在给我妈打个电话去。干啥呀？我问问我妈，咱俩结婚，她能不能给咱拿点儿？能不能给咱拿点儿？这孩子一点就通，多好。姐，求你酒量好吗？酒量看跟谁喝呗，遇到帅的一杯就倒，长得丑的千杯不醉，千杯不醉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现在叫上。今晚你回家吗？哦，回。不是说好了今晚去我家的吗？那是我爸。怎么了？你不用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你这么忙还出来陪我逛街，挺不好意思的。没事儿。就当遛狗一样嘛，就当遛狗一样嘛。嘿嘿，哎，思琪，哎，思琪，喂，喂，嘿嘿，喂，嘿嘿嘿嘿，这一瞬间有100万个可能。你干嘛呢？得寸进尺啊！你张开双手几个意思啊？哎，真是。想得美，想得美。以前的明堂已经死了，还雷棍啊，别走，我就干硬了，耶稣都没明白。有女喎，不早说，出发。喂，你在哪呢？我在公园里啊。我也在公园里。你穿的什么衣服啊？我穿的是一个红色的衣服，然后黑色的裤子，一个白色的鞋子。你呢？我也穿的白鞋子黑裤子，我还穿个黑色的夹克，我还戴个黑帽子。我没有看到你呢。我也没看到你啊。那咱们下次见吧。要不然咱们就别见了吧。同学们，老师刚刚忘记留作业了，待会儿老师把作业发到群里，你们记得看一下啊。我想你了，对不起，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爱你吗？但是我这两年胖了好多。多胖？210斤了。亲爱的，爱拼图，答案是。